醒，天天打呼噜，电费又是我一个人交，吵得我都睡不着觉了。快起来，快点，吵死了！起来，来，起来，来，出去，到外面睡去。别吵了，我要睡觉了。你就是想睡房间是吧？那你先支付我这个月电费。哟，现在藏钱都换地方了，在哪拿出来的？给还是不给？你要想吹空调就给。我再问你一次，想吹空调想进房间就给我这个月电费。哦，我拿了啊。你还是，那你要不要进来吹空调嘛？吹空调，要吹空调就放下，要不要放下？好，咦，我的呢？好，进来吹空调，进来。哦，窝窝也拿进来，窝窝。对，把你心爱的窝窝也拉进来吧。开心了吧？可以吹空调了。关门。今天我就大方一点，给你一次性吹2小时，来。